打气，评分是打3.3是吧？评分单数双数10分钟远。明天可以打这一号，能不能以5分钟远？有一张人气票送一张人气票，肥肥的人气票啊！我一技能一下，这把要出梦魇，公孙离女娲猪八戒3起3个回血，这把要出梦魇，看一下猪八戒，看一下野区啊，对面猪八戒可能会翻野 ，OK， 漏了。前去上路吧，前去上路哈，他狼开那就不用去了，他没翻野的话，有治疗哈。技能已经好了，一技能再弹一下，弹到拉嘛，左位拉扯 A 一下，左位拉扯 A 一下，治疗开上。不要着急啊，他拍你的时候不要着急，换人形，他不能给他拍死。点位，点个恢复。左位拉扯 A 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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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技能弹一下，弹到一个蓝光，2技能开始，左位拉扯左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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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往面撤一下，一技能再弹一下，弹到拉姆，左位拉扯 A 一下，左位拉扯 A 一下，左位拉扯 A 一下，搞个机女先，先做辅助装哈。如果你做鞋子只能给自己节能血，但是你先做辅助装，不仅能给自己节能血加攻速，也能给队友加攻速节能血回来。一技能弹一下，弹到一个蓝吧，完了，哥哥打怎么去那里了？别着急，3、2、1，丢个一技能弹一下，弹到拉满2技能开起来，左位拉扯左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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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丢个一技能弹一下，弹到个蓝管，左位拉扯2技能开始，左位拉扯左位，左位拉扯左位，左位拉扯左位 ，OK， 不要着急开麦，给队友打气，要卡兵线。2技能开始，左位拉扯左位，左位拉扯左位，左位拉扯左位，丢个一技能弹一下，弹到一个蓝女王，左位拉扯左位，往后面漂亮，技能全骗到，往后面撤一下，先别着急。2技能开始，左位拉扯左位，跳上去一个，再丢个一技能弹一下，弹到拉满，我2技能开始 ，OK， 开麦打气。悄悄告诉你，先稳一点嘛，搞个新权先。小心点，注意安全。开线喇叭，小心点，开线喇叭，小心点，让我摊一下先。来人了，他们，我没大招啊，小心点哈。完了，女娲上来了，哎呀，完了，救命啊！能打吗？哥哥打，咕咕，小心点，走，OK， 注意安全，他们船上有治疗啊 ，OK， 有大招了。搞个新权先。我先来刷个盾先吧。可以，要打吗？哇，好多人头，我还要吃脸哈，要打吗？哎，哇，真的是服了这个公孙离。我新权还差一点，要打吗？给，哎，还能杀吗？拉扯下。感觉也能打，再来一个人就好了。开始撤退。不打了吧。他要跟我换掉，能留吗？啊，有点亏啊，好多人头啊，兄弟。主宰暴君降临，防御塔护盾消失，弩车出击。灵感，发起进攻。流进脑袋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噪音放在合适的地方，就成了艺术。来，兄弟，你能骑吗？要不我跟一下打野先吧，我跟一下打野出一下节奏吧，你自己先小心一点吧。我先跟一下打野吧，我先跟一下打野。收到。丢掉烦恼，一起将气氛引爆。那跟你的话出这个吧。
结束了，你看着打哈。算了，帮你守一下塔先。所有人都能理解的，不叫个性了。发起进攻，别叫，别叫！大招已经好了。能打吗？哎呦，梦游白天，完了，我去！公孙离在下路，兄弟，公孙离在下路，咱们快点偷。中路谁去啊？完了完了，中路得去，中路得去，中路塔要没了。请求集合，收到。那八戒来了，那八戒来了，给他漏了漏了。是与众不同又超厉害的意思吗？心有灵犀，一点共鸣。嘿，大招正在我出的新招，兄弟，我出的新招哈。丢掉烦恼，一起将气氛引爆。你看着打吧，我有治疗。给要打吗？要打吗？给，过！哎哎，给，看着打。哎，完了，女娲来了，完了，哎呦！啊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呦！哇，像是宝宝。哎，你要吃吗？我没开麦啊。沉睡的城市会在0.1。等我整个梦魇先吧，等我整个梦魇先吧。哎呀！心有灵犀，一点共鸣。梦里的小路上，看着打他，咱们流能力有点差呀，兄弟。哎呀，跑不掉啊！ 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异类，那是与众不同又超厉害的意思吗？丢掉烦恼，一起将气氛引爆。要拉吗？感觉可以拉一个兄弟，队友来接一下，兄弟来接一下，过，可以。等他过来，你也过，你传完了，兄弟来这里呀，可以，过，哎呦，应该来这里的战宇。把中塔推了嘛？那个还没那个，那女娲还没复活，把中塔推了吧？不推吗？感觉能推啊！这还有个人头，我来扛塔。啊，那个谁来了？看着打，可以，过，可以，可以，兄弟，可以，小心点哈。慢慢来，有大招了，看着打，梦魇还差一点哈。请求集合。香塔要推吗？哎呀，我没蓝了。别把自己扶起来呀！谢谢云中君哥哥，最喜欢云中君哥哥了。谢谢哥哥。感谢少 Hello KD 我小姐送的兔兔和玫瑰，感谢不想总是偏执小姐送的舞会面具，大气。看着打兄弟，能打吗？可以，过。梦魇还差600。发起进攻。减速了。收到。算了，不追了，要不开个龙先也行。看你，哇，这么多人，算了吧，开个龙吧，要不。心有灵犀，一点共鸣。不好搞，兄弟。经济领先，别浪。搞个法穿线。往这边靠一下，兄弟，往这边靠一下，上路要打起来了。完了，能接一下海月吗？来，我来砍塔，月，我再砍，可以，过，可以，还能杀不？看着打，我梦魇做出来了。对，聪明，兄弟。收到。人们用规则再出个兵杖，直直接起飞。说实话，龙有了。
要不要开双龙啊，兄弟？对面刚不，对面刚复或者开一条，你看你们。其实对面都不敢出来，双龙也是最好的，不过开一条也行。小心你挖墙。保护我方，开始撤退。回家补个状态钱，没状态，他要开大枪。哎，我先回家，你们小心点。看一下大龙别给他们换了，我回家补状态了。有大招的哈。大招已经好了，收到。沉睡的城市会在零点音乐响起时苏醒。看着打，兄弟。进攻敌方防御塔。让香雨去吧，让香雨去。我去清扫哈，看着打哈。可以，哎，我真的是服了，这女娲有点磕你啊。所有人都能理解的，还不叫个性呢。我先来刷个盾线，兄弟。你去带吧，等你过来我再抱团吧。你先去带吧，兄弟。我先把这个拿了先。有大招哈，有大招哈。你们看着打哈，兄弟。发起进攻。黑夜，梦游白天，梦里的小梦仙。我下来刷个东西。为了自己。我打了，可以，我下来。看着自己书写的程序牌。别吃了，兄弟别吃了。有大招哈。大招已经好了。心有灵犀，一点共鸣。收到。不好搞。能杀吗？看一下先。推，哎呦，好多肥头！哇，他跑哪里去？咕！哎呀，完了！救命！完了！有人接啊！哥哥！哎呀，哥哥！哎呦，我去，全杀了，都没技能！完了，那头猪复活嘞！小心点！我射手乱杀，感觉这射手伤害。夏雨过来看一下他，他把他弄死就赢了，完了。也不是，控他一下，可以，快点去偷塔，你去偷塔，然后香雨别打，给他回来，推塔，哎不行，兵线到了，可以弄死他，可以点他，再 A 一下，可以，不是，哎不是，可以一波不行，对面复活了，完了，快点，香雨给他推开，哎我不是，推塔，哎不是，哎呦完了，我去，散尿都不容易。哎呀，救命啊，哥哥！哎，哥哥大救我一下，可以。哎呦，吓死宝宝！我换救赎了，兄弟。我搞个面具吧。收到。技能正在冷却。把龙要放下路，兄弟，大龙别给他们拿，小龙别给他们拿了。你这个龙要放下路。哎，兄弟，放下路，小龙不要给他们拿了，下路别去了。对，他们会有个人去带的，没关系，他们不好搞。这样子他们现在很难受，知道吧？待会儿我们还能拿个小龙。哇，完了！没事，我有技能，你先拉扯一下先，别着急，我可以。完了，能走不能走啊？哥哥，我还要治疗，可以，还行。他们先不好，知道吧？这个龙有了，他们先不好，你看见没有？放下路，你们看，这不就美滋滋吗？有击棒啊，兄弟，有击棒，待会儿等那个龙过去先。不着急，可以先清线，兄弟，打得太快了。好了，黑了，差不多可以打了，他们线不好，可以打了。
请求集合别。给那个女娲开大招搞了，拉到边边来了。让女娲开个大 ，OK， 女娲没大。OK， 我回个家先，你们别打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没状态了，我先回家。噪音放在合适的地方，就成了艺术。等我大招去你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从我变成我们，只需要一首歌的 Your 时间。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心有灵犀，一点共鸣。大招已经好了，拉扯一下吧，拉扯一下吧。能上吗？所有人都能理解的。我们可以打一波团，兄弟，我说实话可以打一波团。我们不是有小龙吗？就算我们没打过，我们也有资源。丢掉烦恼，他们也没拿，可以看一下，可以看着打，我可以，可以过来，我跟你们拼了，快点，可以，运动机可以，还能打吗？把这里投出，这里还有投出，有复活甲，换个复活甲，可以弄死就行。我搞他，你们打，你别动我兵线，我跟你拼了，弄死了，上一下弄死，一波了，兄弟，大招正在冷却。一波了。大招正在冷却。可以，聪明，可以，nice，喜欢主播左上角免费的关注点一下，有1毛钱送个1毛钱礼物啊！ OK，nice，2100我又回来了，我要拿回这一周，我要拿回属于我的一切哈。